也不见东方小心来耶！东方小心来了。东方小心下岗来。今日乃是师傅大帝天官最大之日，将其两用随当一阵。曾经家天官心也无疆，东方小心忠心早到牛些些雷子，未必天官心自觉到故而子。那谁之前了？第一次为了内天门公告，第二次为了中为大喜，第三次为了教纲平教小桥家粤语路636，水米下子水黑西米，有老板陈春娇、陈国华、苦金昌讲粤剧，老板体当今老爷打起牛台，总要保持心灵，保佑的水米下米贵点黑西米，作为老板生意兴隆，大大发财。知道之前的计划结果正常，知道你有3期的计划，3期的结果，3期的进度，339期年。知道可为真，有道必为真，知道的快，站起来。天官为道为中心，京东粤语来文明，粤语双双喜慈悲，谁的荷花朵朵开，世上万事那些高，那些有子好味道，红的有神采，绿的没有神爱，味道本是西家宝，谁人吃了这强身骨，强上不老个万年，阿公个阿婆吃味道，个个各有把子身宝，农民伯伯吃味道，一年个四季么年真好，养鸡养鸭来吃味道，鸡蛋鸭来个马路跳，后生哥来吃味道，大娘跟来莫姥姥，强强对对么后跳，新婚多少吃味道，早上对子么龙门跳，长瑞老大吃味道，保佑侬缤纷浪影吃海岛，毛毛打来金元宝，打来个王么比金条，打来个枪么比钞票，打来红哈比磨脑，黑狼滚滚，钞票不困打困，黑死狼打狼，钞票么叫打叫，做生意个4个老板来吃味道，保佑侬脚草滴滴滴，生意会做到意大利，钞票藏来几个亿，我年还要买飞机，上吃了奥摩去，吃法尽用法尽，汇成那沙比黄金。我原路686，许面下自诩黑西面，有家下老板陈秋菊、陈国华、胡金春、江牛居各位老板，都许面下自诩黑西面，天良发财，保佑在生意上面一本万利，生意兴隆，保佑天命大吉。保佑他能在业务上面财源滚滚，生意兴隆，财源茂盛，大三个要比一年要比一年旺。保佑的4位老板，愿他们天赐绵绵，年年发，月月发，年年发，分分秒秒时时发。保佑各位老板身体健康，家面不衰，家家美满。保佑许面下来的年关，保佑
的世子，他